块块白豆干着色卤制，来回就要9次，全人工，确保品质分毫不差。像老蒋，他为了解他乡愁，他就来我们这边买豆干去做风花菜。那像这个一方面一边讲都是一个很大的故事。老蒋总统爱吃的豆干，冲着这一点，这家豆干店成了陆客停留的据点，口味支撑100年豆干店稳固不摇的地位。1块豆干别人卖10块钱，这里要6倍价，有什么特殊卖点？商业灭菌是针对你的真空豆干，有经过商业灭菌，你才能在室温下贩售，不然一般只能放冷藏嘛。可是放冷藏不一定代表是安全的。有1年不坏真空灭菌的独家新技术，还有走过100年连结的老记忆。我常讲一句话，只要中国人地方就有豆干。那可是我们在国外的时候，为什么都是看到大陆的豆干？台湾的豆干是没有在前进的。可是品质虽然领先他们很多，可是我觉得是有一天会被追上的。那当然，比较实际的还是在于本身的口味跟技术，对不对？所以按后跟技术都要保留，好的技术要保留。这样不会失传，才不会失传，才不会失传。继往开来，还是有些东西得变通。第4代负责人黄建嘉深谙故事行销之道，另组公司负责文创包装，让庶民豆干成为精致伴手礼，跃上国际舞台。因为那时候出樱花包，所以你看我们侧面是仿樱花，跟樱花包一模一样，然后它提起来感觉是，只要放大一点，提像樱花包的感觉，所以人家说我是豆干界的 LV。那时候因为股市大跌嘛，所以我们就叫它止跌，所以我那个中秋就卖得非常好。品牌文化是累积的，黄建嘉善于创造价值，而谁说豆干不能也是一种精品呢？按好嘅技术愛保留，就唔會失傳。按好嘅技術愛保留，就唔會失傳。